如果你的车在经过减速带或者是路面不平的小坡时，经常会从底盘传来咯吱咯吱的声音。通常这种情况，你去 4S 店维修，他们会给你更换了两边的减震器，更换了两边的下摆臂，钱花了不少，但是问题没有解决。今天告诉大家一招，让大家遇到类似问题时少花冤枉钱。出现咯吱咯吱异响，其实就是这个平衡杆胶套缺乏润滑所导致的。尤其是在冬天气温较低的时候，橡胶会产生一定的硬化，我们只需要把它拆下来，上一点黄油，问题就可以解决。像这种实用的汽车知识，我的主页里还有很多，关注我，我是小黑。